在来到了基诺山寨，待会呢会有导游带我进去园区里面讲解。那我们基诺族呢，女孩子叫 Nico， 男孩子叫 Rocco。Nico， 如果我待会说一零七团的 Rocco Nico 过来集合了，意思就是尊重你们了。那大家还记得我们是什么民族吗？基诺族原名为优乐人，于1949年改名为基诺族。阿摩腰北，阿摩是母亲的意思，腰是大地，北是创造的意思。他们会使用刚刚演奏的乐器来通知基诺族的村民们今天的丰收是什么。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欣赏基诺族的民族舞蹈吧。